我又不跟你吵架，我又帮你笼络他们之间的关系，唉，我还陪你去跟这个什么小魏还是老魏加薪是吧？这妈的，你自己都不会对，炫华，会炫华，哎，还有这个事情还要跟他social，听我说，这个事情，我操，跟我毫无关系，仅仅是因为这个事情跟我也毫无关系，我也坐在了这里，是吧？跟我也毫无关系，是啊但是我所以好你没有想好意你有给人没有想到他去抢了票，他把他的票出给别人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所以你然后有没有人家其实想过，给我转其实钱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正好就是在我出的票。刘碧璇、朱英杰上面，我也是属于迁就方。其实你是最你所以迁就你知道吧？朱英杰的每 ，OK？次有什么事情的话，我是先跟你说的是吧？对啊，先跟你说，或者是我是先骂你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所以为什么我要需承受要一个打你的呢？配合的人？我应该找谁？就比较敏捷一点的，好比较能够反应得快一点的，就是你了。但是你有的时候我是最善良的啦，好吧？那你意思就是说刘碧璇不善良？不是，我的嘴没有他毒而已。他嘴是真毒，他还真烦。而且他不会去想那么多。对啊，我没有让你在他们面前不给你面子吧？除了第一天没有给你100块钱，还是因为朱英杰。